嗓子痒就咳嗽，一咳嗽就停不下来，这是为什么呢？最近呀，在我的门诊遇到很多这样的患者，出门吹个冷风或者闻个烟味儿就不停的咳嗽，甚至要咳嗽好几个月，吃了止咳糖浆、抗生素这些都不能缓解，这是为什么呢？这个就是我们说的过敏性咽炎，也叫做喉源性咳嗽。这个病是发生在咽喉部位的过敏性疾病，过敏源会通过我们的鼻腔、口腔达到我们的咽喉，从而刺激咽喉部的黏膜，出现咳嗽这些问题。那么很多人可能第一次听说过敏性咽炎这个病，这个病有哪些特点呢？首先最常见的就是嗓子痒，像我一样伴有咳嗽，一般是阵发性的，可以因为某些刺激性气味而诱发。嗓子的位置呢，可以有异物感，嗓子干，一般呢没有嗓子疼，通常呢没有痰，或者是有少量的痰。有部分患者在发病之前可能会有感冒病史，或者刺激性物质的接触史，比如说新房装修等等。有很大一部分患者呢会有其他的过敏性疾病，比如说过敏性鼻炎、过敏性结膜炎、荨麻疹等等。如果我们做片子，比如说胸部 CT 或者胸部 X 线，通常呢肺是没有问题的。如果您有上述的症状，首先不要盲目的吃药，比如说抗生素、止咳药或者感冒药，因为这些药物它不能对症，也不能解决我们的问题，甚至可能会出现副作用。比如说大量的服用感冒药可能会造成肝肾功能的损伤，大量的口服抗生素可能会出现我们咽喉部的菌群失调，从而出现免疫力下降、抵抗力减退这些其他的问题。那么如果出现了过敏性咽炎，我们应该怎么去防治呢？首先，预防是最重要的，我们应该避免接触过敏源。比如说，知道自己对哪些刺激性的东西过敏的话，就要避免接触，像开窗通风，定期的清洁室内的环境，在花粉过敏季注意防护，这些都是很重要的。另外，烟酒以及刺激性的食物是会加重过敏性咽炎的，请大家尽量避免。最后呢，就是药物治疗，我其实在过敏性鼻炎那一章的视频里面跟大家已经详细的说过了，就不再赘述了。除了一些抗过敏的药物，还可以用雾化治疗的方式来缓解我们过敏性咽炎的症状。期待大家都平安的度过这个过敏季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